这个老不正经的，连睡个觉都笑得这么放浪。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去做饭。吕妹，滚！幸亏有救下我。谁是吕妹？这老家伙，该不会背着我干坏事吧？吕妹，幸亏有李开复，在这下雨的时候。这个吕妹肯定有问题。吕妹，不要李开复，让我独自喝酒在农村。老小子吓我一跳，还独自喝醉在农村，这词还整得一套一套的。不行，我一定得套出来这个玉梅是谁。老董啊，我是玉梅，你为什么独自一人喝醉在农村啊？你忘了吗？上次我到城里参加广场舞大赛，你曼妙的舞姿，你灿烂的笑容，热情的言语，都深深打动了我的心。这种东西太不要脸了，结婚几十年从来没对我说过一句情话，倒是对外面一个陌生的老女人情话连篇，你真是个老闷骚。玉妹，当初参加完广场舞大赛，我回到了农村，满脑子都是你，但是家中有老母后，我又不能去找你，我只能借酒消愁。哎，借酒消愁，愁不愁啊？哎，太恶心了，太恶心了！我说这个老东西，最近怎么都五迷三倒的？原来是喝酒给喝的。雨薇，你在哪里？我这么美的一个老太太，怎么就比不上那个叫玉梅的？玉梅呀，你知道我是多么的爱你呀，我要带你飞到天上去。气死我了，这个老东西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。这个还是太轻了，我去找个重兵器，今天收拾死你。刚才我说梦话是不是被老母后听到了？我批了，我得想个办法转危为安。哎，有办法了，我真是个机智的老宝宝。我真是个机智的老宝宝。老东西，你给我起来。秀去秀庆，他又喊我干什么呀？秀庆，秀庆，不要离开我。这又是梦到我了吗？我倒要听听他对我是什么态度。老董啊，我是秀琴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，你到底爱不爱我呀？当然爱。我还为你写了一首爱情小诗歌，快念给我听听。秀琴，我是这样的爱你，诉不尽万语千言。我爱你的程度是那样的高深和广远，要是没有你，我的心就失去了牵挂；要是没有你，我的心就失去了激情。总而言之，我要爱你一万年。亲爱的，虽说这首诗听起来很反胃，但是我还是被你感动到了。我就知道我才是你心中牵挂的那个女人。亲爱的，你睡吧，我去给你做饭吧，过来。东西连小学都没毕业，还能自己写诗？你个老东西，你说你连小学都没有毕业，这首诗从哪扒拉来的？快说实话，要不然我打断你的狗腿。
从马场抄的。是给那个叫玉梅抄的吧？老不正经的！不要打我的老帅脸！太老帅脸了，今天。